我是小雨。这两天啊，我朋友这是我朋友家，朋友在那屋睡觉的时候，晚上的话总感觉就是说有点不踏实，一直就是说一到晚上的话就来回就是说有各种就是说异响，知道吗？我那朋友呢本身就爱看鬼片，胆也小，所以呢专门找我过来说一定要找到这个凶手，而且晚上发出的声音是那种挠玻璃的声音，吱吱的那种挠玻璃，就是钻心的那种。你要说听过这种的话声音的话，人应该知道他专门今天给我打电话说，小雨，你赶快帮我把这凶手给我抓到。每天晚上到半夜12点1点的话就开始就是说起来骚扰他，吱吱来回跑，各种异响，吓得他晚上都睡不着觉。小雨呢在家找了半天，追更找到一个鱼缸，咱用这个鱼缸布置一个陷阱，咱看能不能就是抓到这个捣蛋的小动物，好不好？来，在这儿推断啊，这边是木材，这里面可能有一些就是说比如说老鼠啊、黄鼠狼之类的洞，所以呢小雨这个陷阱是在这儿布的，知道吗？用鱼缸布陷阱非常好玩的，来我教给大家，一步步教给大家。如果大家就说谁家里有这种异响的话，可以照小雨这种办法稳抓，一抓一个准，知道吗？来，这个坑呢必须跟这个鱼缸大小得一样，因为等会儿咱是利用鱼缸做陷阱的，知道吗？要逮到凶手不是那么好逮的，小动物的它也是非常有灵性的，知道吗？一些尤其是害虫之类的非常精的，靠墙边走，所以咱们就在这个墙边布置个陷阱，跟这儿看完全差不多了。现在这个已经跟地面找平了，然后呢把周边埋上，咱这个陷阱呢必须做好，因为这个鱼缸的玻璃面它属于是平的，知道吗？所以的话一般很多动物是只要跌下去是爬不上来的，慢慢的，看见没有？这边呢已经整好了，然后呢我是在家找到一个是买鞋回来这个布蒙上去，毕竟咱想让它进来，咱这个陷阱就得做到位啊，会一对折，轻轻的，这就是布置陷阱的高明之处，知道吗？只要它稍微一进来，啪，这就下去了。然后呢咱这个边上稍微撒一点黄土，稍微一点就行，知道吗？然后就别动了，咱找把树叶来，把树叶，因为树叶的话它是没重量的，知道吗？非常轻的，均匀的给它撒上去，它这些东西是看不出来的，知道吗？这个就是咱布置陷阱的所在地。一般的动物不会注意这些的，它会直接走过去。为了提高咱的陷阱中奖率呢，这儿它不是有一个平的吗？看好了啊，这儿我会倒一下，因为我见它对接的这儿有一个孔，知道吗？咱把这个放里面，往前出，往前升，直接升到这个中间这儿，知道吗？然后它从这儿直接进来，到这儿一出下去，砰的就直接下去了，知道吗？这是非常可以的，咱呢可以静等第二天收获。走，咱们过去看看有没有收获。哎，有收获，有收获！看，陷阱已经成功了，好像是抓到了一只大老鼠，你们来看一下，在这儿，看多灵活，还在来回跑。据推测，它可能就是从这儿进来，直接没想到前面是树叶，谁知道是陷阱，直接就跌进来了。看，这玩意儿在下面还挺灵活的，是不是？小雨布置的陷阱怎么样？对于抓野味，就是抓家庭一些捣蛋的小动物，我感觉啊是挺好的。你们个人感觉呢？觉得就是小雨这种陷阱的设计方法怎么样？行的话，行不行？在下方评论留言告诉小雨，好不好？看完小雨的视频，你们笑了吗？笑的话给小雨一个关注。小雨的话，每天会带大家体验不一样的农村生活。